欢迎收看前进关键码，我是分析师谢志，在我旁边则是我们资深的分析师谢明清。那如果各位投资朋友们对于本节目还有什么不清楚或者是不了解的地方，又或者是说最近的股票操作比较不顺利的，那需要一些协助的，还是说呢有在关注什么标的，那想要咨询建议的，那欢迎都可以打电话进来询问。那首先一样，我们也是一样回到美股。那上周五的时候呢，美股四大指数呢都是大涨的，那费城半导体的涨幅呢更是超过了 4%。 那四大指数呢相继呢都突破了呢这个十月中旬的这个波段的高点哦，那非常的强劲哦。那之前呢虽然呢涨势是有趋缓的，但是后来呢并没有向下跌哦，反而是呢再一次的大涨哦。那所以呢也连带呢带动了呢外资呢今天也是大幅的买超台股，那买超了159亿。那今天呢加权指数的成交量呢差不多是在2800亿左右，那中场的涨幅呢是来到了 0.94% 左右。那近期呢加权指数呢跟柜买指数这几天比起来的话呢，加权指数呢看起来是更强的、哦、那在外资的带动下呢，这些电子股呢以上市为主的呢表现的也比较好哦。那这些以本土资金为主的柜买的生技呢，那最近呢就比较弱一点点了、哦、那在像是呢这个台光电呢，它在这个十月的营收哦又创新高的情况下、哦，那虽然呢他之前呢在十月底呢在法人的持续的卖超之下呢，股价呢是持续的下探哦，那下探的是比较深的、哦、但是随着近期呢营收公布之后呢，法人呢又慢慢的把它接回来了，那所以呢股价呢也有慢慢的在拉起来了、哦、那像是呢随着呢这个因为目前的这个 DDR5 呢它的这个渗透率呢还不是很高哦，那明年呢还有之后呢渗透率呢是渴望呢可以持续的上升哦。那像是做这个连接器的，不管是收定还是 long定的这个优群呢，目前呢它这个收定呢市占率是在 50% 左右哦。那 DDR5 的渗透率呢也才在 25% 而已哦。那它的预估呢明年呢有可能呢会接近 50% 哦。也就是说呢这个 DDR5 的转换之后呢，渗透率的提升呢，那就会带动呢相关的像是优群做这些连接器的呢，就会有一些成长的空间存在哦。那随着这个下半年的到来呢，也是呢传统呢就是医学上的这个换关节的一个热期哦。那像是这个联合骨科呢，它做的呢就是这个人工关节哦，所以它在十月份的营收呢也一样哦，也是创新高的情况哦。那所以呢则是在这个带动之下，那再加上呢它这个人工关节呢本来在台湾呢就是市占第二大的哦，那第一名呢则是一个国外的品牌哦。那像是它近期呢一样哦，有在什么欧洲啊日本啊美国啊都有所琢磨。那像是在欧洲呢则是以法国为最先的一个打头阵的一个地方哦。那近期呢这个不管是美股呢还是台股呢都有一波很大的涨幅哦。那之后呢涨幅趋缓之后并没有向下大概拉回哦，反而是呢又重新的在向上攻击哦。那我们也知道呢谢老师的呢这个冷钱包呢今天的表现呢也是非常的刺激哦。那究竟呢接下来呢该怎么样操作，那我们请谢老师来做说明。谢谢谢志分析师。操作股票，你如果做一档股票，你也会是专家。所以在这里我为什么都不断的提醒各位，一准一记得准啊。而且你做一档股票你可以赚很多很多。我再请问各位嘛，你做几档股票，找机你找机结论你有探机吗？而且操作股票，你如果做一档股票，你就会了解它整个脉动，你就不会怕。就算你会怕，有我在，不用怕。为什么？好，来，我们来看今天哦。来，
今天冷钱包这档股票，好，你注意看，你看到的时间9:07:22，四撮合跌停265张，它在8:30四撮合的时候就跌停。好，再来。好，9:07是第三次四抽耳跌停，9:02的时候四抽耳也是跌停，总共8:30开盘前四抽耳是跌停哦，守住哦，就像这样子，9:02也是，9:07也是，好，你会怕吗？一定有很多人说：“哎呦，股票已经涨很多了，怎么不怕？”来，从这里我们在10月23号切入，从这里涨到这里，你说高不高？有没有涨很多？涨很多。好，所以四撮合。因为它正式正常交易，8:30四抽耳跌停，当然开盘开131没跌停，9:02四抽耳跌停，开多少？最低打到126块。好，9:07四抽耳又跌停，你别惊，没有人相信呐、啊，任何人都怕，除了。我谢明清的会员以外，任何人都怕。为什么？好，开盘前，开盘前我就给我的会员的所有的讯息，这是全部了，今天全部了。我拿的讯息一定是全部，我不会只拿一折。我说我是个人格者，我不是像其他投顾老师，可能买了10-20档股票，他把对的那一档拿出来，那个是一定不会骗人啊。在台上的任何一个分析师不能骗人，因为骗人是刑法，没有人敢骗。可是他可以买10档股票，对的拿起来讲，9档错的不讲，那很正常，那叫人性嘛，这叫正常人嘛。所以这档股票，我说正常人都会怕。好，那我现在要给各位看的就是，其实你如果有跟我扫描 QR code 或扫描谢志分析师的 QR code， 大部分都有接到早上第一个。我们叫做盘前分析是免费的，那盘中当然你没有参加会员就没有了，但是你只要有 QR code， 你把表单填一填，然后留下电话，我每天都会送你一折免费的，我们叫盘前分析。好，这是我们今天全部来。好，8:39，所有的你有 QR code 都有收到，台积电 ADR 大涨6.35%，十月营收创新高，台股16920转折。今天很可惜没有站上去，盘中有上去，但是没有站上去。好，冷钱包股今日正常交易，大涨小 A， 你想知道目标价的打这个电话，我把它改掉，因为我们怕有广告嫌疑，把它涂掉。好，到了8:43，也就是给所有包括 Lite 的人，在这个连会员都有 ，Lite 没有这一则了。好，这是会员的信息。好，这档股票四个字嘛，这后面就是阿拉伯数字嘛。六多少多少，那它股票是四个字。好，今天开始正常交易，大涨小微，大波段来回操作。注意看哦，请按信息严格执行，请按信息严格执行。它试抽我的时候，就看8:43试抽我跌停，你就8:30嘛，就试抽我就跌停，守住了守很久。好，我发给我会员的信息就是你要严格执行。好，那当然。到了9:07的时候，四抽耳仍然是跌停锁住。好，你往下看哦。好，9:10:53，好，这档股票持股未达7人折，130元低阶。哇嘞，四抽耳跌停锁住，9:02也跌停锁住，9:07也跌停锁住。谢老师那边高票，阿丽嘞，你开始想。我说在关键转折的时候你做什么动作，你只要看到这个你就觉得参加会员价值多少。来再看
价值多少你去看哦，看价值多少，一定都买到哦。为什么一定都买到？好，我给各位看哦。到了九点十分，看到哦，九点十分你看到有一百三，这个都129.5啊，130，130，130。到了九点十分还有130，129.5，130，代表前面的九点十分到九点十分全部都能买，很好买啊，因为它130，129.5啊，128，是不是很好买？很好买，好，可以算哦。好，130块，哎，明明涨很多了。我看你只要有这张股票，你不是我的会员。今天早上你看到这个雷霆锁住，哎，谢老师他们80-90块就进场啦，已经涨到136了啊！哇，所有人一定全部出场啊，不然你告诉我今天。曾经讲过这档股票的分析师们，今天有人敢讲吗？选择不讲了，选择逃避了。所以为什么我说我做一档股票待会只做一档？我为什么是个人格者？我今天公开给各位看，这实际操作，这任何一个字都不能造假，造假是行话，我叫诈骗，叫行话。分析师上来，有时候你觉得他是在骗你，其实他不会骗你。有些分析师你觉得他好像在骗你，可是你他没有骗你啊。我说。这些分析师的技能就是他讲了10档股票，买了10-20档股票，他把它对着拿起来讲，他没有骗你啊，他这档真的实际操作，实际有买卖啊，那个不告诉你的，你不知道啊，但是会员知道啊，会员会讲，用台语讲的是扯干辣椒啊，啊，来再看，好，130点 DJ 哦，好，我们看答案呐、啊、哈，看答案呐、啊，看到啊、哦。那我们来看他看答案了、哦、来收盘，看收盘了、哦、看到啊、哦，130嘛、哦、在这里，收盘在这里。各位，你应该会算哦，149.5除以130，是不是15%？15%。啊，你看你是想到15%的概念是什么？好，我说假设你买个30张了、哦、我们用50张比较好算，你130，你买个20张好了，20张不多嘛，260万，20张，今天是16.5，16.5，20张就33万，20张。假设你今天去砍的人，跟你买130的人，好，你23砍掉了，哦、快跌停了啊，砍掉，你全部出清了，对不对？啊，你就算不买，你全部出清了，到收盘有人。迫不及待，不要说30张了、啊，50张、100张他都砍，为什么要跌停呢？落袋为安呢、啊，对不对？那你如果是好，我刚刚说讲20张啊，我们把它乘以好40张比较差不多啊，投资人差不多40张到100张左右，20张很少，20张差不多才几百万，操作的很少，你把它抓40张可以差不多400多万嘛。好，你40张你把它出掉了，结果它收盘1张16.5哦，刚40张刚有多少？20张就是32万嘛，33万嘛，40张就66万。哦，我问你，差不多回完，它的价值在哪里？参加我谢明金的会，价值在哪里？那叫价值。你管它价格多少，这叫价值嘛。就算你没有买，可是你不会出，因为谢老师那边股票啊，我老可能出。但是你不是我的会员，你有这支股票，你绝对出，你没出，你不出，你搞白多嘛。你也不出，你跟我同款啊，同等级啊嘛。啊，你搁买嘞？你敢买嘞？那就是仙嘛，神仙才可以嘛。好，那等一下再讲。打电话啦，你要打电话，这个都是你的啦。休息一下再回来。欢迎回来，前进关键码。那如果各位投资朋友们对于本节目还有什么不清楚或者是不了解的地方，还是说呢最近的股票操作比较不顺利的，那需要一些协助，又或者是说呢最近有在关注什么股票
想要咨询建议的，那欢迎都可以打电话进来询问。那今天呢，冷钱包呢多次的触及的跌停啊，那为什么谢老师还是能够有这么杰出的操作呢？那我们请谢老师来做说明。谢谢谢志分析师。你也敢做一支股票？如果你敢做一档股票，一档哦，不是每天换一档哦，也不是一个小时买一档哦。这档股票从10月23号到今天，今天已经11月13号了，还是冷钱包。你也敢做一支股票？你唔知内底的故事，你敢唔敢做？所以我常常讲这句话嘛，你走未过西的大桥，你嘛走未过后尾溪啦。为什么？很多人看电视做股票啊。我说今天你不是我的会员，请问这样的价值，来再看一遍。四抽额跌停，9:02也跌停，9:07四抽额跌停。来，9:07，我为什么会带领来重新再看一遍哦？你只要 Lite 的这一则你都有收到，所以你们假设想要跟我联系的，大家要大家好朋友要连在一起的，大家有交集的，你就 Lite 扫一扫，然后留下电话。你每天都会，我每天都会发第一则简讯给你。当然会员有第二则跟第三则。好，这档冷钱包今天正常交易，大涨小回，大波段来回操作，注意看哦。请按讯息严格执行。好，这档股票未达七成者，130元低阶。好，那低阶大家在怕的时候是跌停，谢老师叫他的会员低阶，而且接到多少？接到七成，一档股票而已啊，从五成到七成。来，到了9:15都还有130，那代表什么？9:15叫买到9:15，你随便都买得到，任何人都买得到。好，我在这里买股票，如果你在卖股票，我说不用多少张啊，40张嘛，一张是16万，一张是16500嘛，40张就是66万嘛，40张啊。好，那我不要40张，20张好吗？20张有吧，大家都有吧，你今天砍20张，33万，你会想，你在黑板减碳呢，你33万，你就一半给我。对不对？台当会交给会员，啊，你干袂使？这我讲20张，你缴一半，你还赚一半呢？你没有卖，是不是还赚一半？而且它还没结束啊！我讲20张的33万啊，40张是66万啊，对不对？啊，如果60张，那不就88万了吗？哦，不是99万了、啊。啊，你40张66万，你缴33万来给。汇款啊，交给我们公司给汇款啊。啊，你干嘛差？我帮输的，还是你探不到？他贼了！我常常在讲，你不参加我的会员，一定是你的损失，不是我、啊。股票它还是继续在走嘛。上个月24个会员，这个月我们10月份啊，10月份买这档股票只有一个会员，总共25个会员。这25个会员，有时候我想一想，人家天公啊变，天公啊变嘛？为什么？这25个会员。他们刚开始买永业小赔小赚，达新材料小赔小赚，瑞鼎今天400了、哦，一样我们一样出场，全部换掉，一档一档买一档就换一档，不对就换掉。啊，前面三档没怎么赚钱，这一档多少你们自己会算嘛？多少？你这些人在黑板输的这边倒来对不对？你没有拿起电话来参加会，你没有扫 Light， 你永远没有机会。我刚才讲，你永远没有机会。而且有可能像今天嘛，我说这是人性嘛，只要正常人，我说只要正常人都会卖股票了，为什么不卖？要求我被跌停，开盘四抽我就跌停，守了300-400张，9:02四抽我跌停，9:07四抽我跌停，这是跟刚买股票，因为这个老师知道他未来会涨到哪里，那叫目标价，那叫目标价，请问？你跟着别人在做股票，蒙蒙喵喵啊！今天一档新的，明天一档新的，天天都几档，然后天天都盖一档股票让你来索取，天天都盖一档股票让你索取，你卡钱嘛输我搞。所以我刚才在讲，我讲这句话，你们有时候我讲的会很夸张，有人会打电话，老师你讲的小寒嘛，算到尾啊拢是咱的。我常讲这句话啊是不是算到尾拢是咱的？单单一天哦。
149.5 我问你好了，你这辈子有买过股票买了，然后而且那个是心路历程很煎熬的跌停呢？谢老师叫买股票，我说你不是我的会员，你就没有这个机会，对不对？就算你的会员，你就算我的会员，你可能也会怕啊。可是谢老师叫你买，好，你就算不敢买，可是你也不会卖啊，对不对？我的会员很少，我说二十张的，我们都四十张以上啊，啊，四十张就差66万。我请问你，你有每一个会员都交我66万吗？没有啊，没有呢，没有呢。那你就想，为什么赢钱的人？我说股票市场赢钱的人会赢很多，一直赢，一直赢，越赢越大。你这只鸡，他做一档，他跟着谢老师，这不是吗？我都实际啊，给你看啊，操作给你看啊。啊，为什么？我为什么这么大声？那朋友你敢来站虾嘛？不是吗？是咱朋友，不见得是你的朋友了。除非你打电话进来参加会员，除非你那也得扫一扫。为什么？咱朋友给他这上面动作。11月13号，这十天分盘交易，我再讲一遍哦。好，分盘交易前，他卖101张，108块，108块哦。我给各位看呐，108块。10月27号。来，10月27号卖108张，卖108块，104张，10月27号啊，看到啊，10月27号，然后这十天以来都小买小买小买啊，我跟你讲，这十天是给各位好好去思考嘛，5分钟一盘，让各位好好去思考，啊，要给你抢贵，要给你嗨，不是这样子吗？要让你大赚。他故意试撮合跌停，你有三粒大无？无嘛，对不对？你嘛夹个破大，然后呢？9:02跌停，9:07的跌停，试撮合，我讲试撮合的跌停，可是盘中都没有跌停哦。一成交，好，第一个出跌停开盘是开131，第二个试撮合跌停是126.626，第三个试撮合跌停，也就七分以后的试撮合跌停是126.5。其实我现在在教你啦，老师的是搞底价，马上压下去，卖啦！为什么？再看一遍，阿东在干嘛？阿东在买啊！那你早上你所看到的开盘前的跌停，9:02的试错额跌停，9:07的试错额跌停，你认为你看到的是真的吗？那叫假象嘛！我说那打破你的三观嘛，为什么很多人是看直觉在做股票，看感觉在做股票。我做一档股票呢，前中华民国有谁做一档股票？你告诉我好了。那我如果不知道他的故事，我如果不知道他的目标价，我敢吗？这好像在赌身家呢，对不对？然后呢，然后今天在这里，我也告诉你，他在这里好像要整理。我每天都跟你讲，他好像要走第二波。然后到了上个礼拜四、礼拜五，我跟你讲，好像不是哦。如果要走第二波，他会下来啊。可是他量也没有出来啊。今天正式创新高，小量啊，有量有价，也就正式的换手。所以我跟你讲，这初升段还没结束啊。初升段还没结束，代表什么？未来还有主升段，还有末升段啊。为什么？我用这个给各位看嘛，我说你用18倍本利比去乘以11.47或36.48，用18倍本利比去乘以它，怪不得，来，怪不得啊！都在这里做什么动作？在做什么动作？你在黑板没有赚到的，或是你赔掉的，比参加会员还多啦！打电话参加会员，明同一个时间再会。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